可算晴天了。哎呦，今天下雨呀，给你说吉利啊！咱家的小鸡儿要断队儿了，断队了哈。那然后赶紧就磨去磨苞米。这2袋都磨了呗？对，都磨，那一起拿不走，先赚1袋。啊，2袋它有80斤，2袋才80斤呢，那吃不了几天啊。来吧，等一会儿。呀，啊，没在，他扔去了你，是什么去？不能撒手啊！撒手就跑，撒手没，还上咱旁边那个磨米房对，来。那个最近。哎，他磨一下多少钱？怎么收费？好像是开个怎么收的了？这2袋1吨磨，一吨磨多少钱？就不用那什么到店儿回来。啊1毛钱1斤。啊，那也就8块钱呗。也得啊，对。那还行，合理。这雨要不停的话，小鸡儿今天就得饿肚子。他俩，哎呀，他伙他俩伴，挺好。他伙伴来了，那搞对象呢。不，他俩都是女宝啊，闺蜜。对，闺蜜。我说这小步倒腾挺快呀，我都没咱走快，是吧？放哪呀？放这跟前啊？放这儿啊？放这儿。咦，挺有劲儿。那咱往回走呗。求那袋去啊？那啊，那你磨完不也得分2趟拉过去？那可不，我得叫他分2袋装啊。哦，要不拽不回去。这小车解决老大问题了。可不是咋的，这小车儿，哎呀，俺结婚10年了，这小车也得有9年了。当初买的时候，你叔不愿意，我能用吗？我不用，我用不了。为这事儿，俺俩还吵一架。这回用着可得劲儿了。掉下来，栽上了。漏小眼哦，漏不小眼。那怎么办？胫脖上拿个绳儿给它系上。拿个绳儿。拿着。没掉下多少。我给你拽着车。把底下跌到起来，掉进地上。对，我给你打着。哎，这个正着了。OK。完了，你再分2袋装啊。真快。多少钱？不贵呀。问你那泵秤，你会看？我研究研究呗，你上一下看看。上一下看看。这会儿整重。来，往前走。往前走。那会儿那阵儿正是肚子不好的时候。好，抬脚。这块抬脚上去。我研究研究啊，这个玩意儿，这个泵秤得拿坨，搞坨。现在苞米多少钱1斤呢？一个坨是多少斤呢？好，我不会，属于你放。叫大哥。啊，大哥你看看。大哥看看，多少斤88斤。哎呀，多少啊？
又降了88斤，哎呦我的妈呀！ 88斤，上回还90斤，上回90啊。行嘞，不过我觉得挺有劲儿的。你有劲儿，你天天你吃那点东西吧。对。我能拿走了。哎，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，给点帮。哎，这个分2回吧。啊，分两。啊，这个给你装完了啊，水晶袋儿。这不用扶着吧？这个老稳当了。没事。这。先送一趟。还得跟着领导跑。那叫什么？火车怎么跑得快？全凭车头带。嗯，这是车头，他是车尾。车中间，这个后边是车。后边是。你看那盛放的